一个男生究竟能有多帅，看看 Lucky Blue 你就知道了。这位少年名叫 Lucky Blue Smith， 自出道以来就有各种光环。他十岁就被模特公司发现，十二岁便签约了专业的模特公司，开始了各种走秀活动。这位少年第一次亮相是在巴黎的时装周，这个门槛颇高的舞台对于他来说只是轻松的一步。在这个全球瞩目的舞台之上， Lucky Blue 瞬间俘获了万千少女，从欧美到亚洲宛如一场无形的风暴。据悉 Lucky Blue 的社交平台上一夜涨粉百万，然而正当不少女粉丝喊价的时候， Lucky Blue 已经偷偷的私定终身了。收割这个男人的是一名大他八岁的模特歌手，面对百万粉丝， Lucky Blue 没有丝毫的掩盖，大大方方地公布了自己的恋情。本以为这就已经够过分了，然后真正的暴击还在后面。在 Lucky Blue 19岁时，二人就有了爱情的结晶。 Lucky Blue 还抱着女儿向网友们炫耀，并配文称感谢你来到我的世界。不得不说，人比人真是气死人啊。都说女儿随爹，估计等 Lucky Blue 的女儿长大之后，同样也会掀起不少的风波。最后，欢迎在下方评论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